哎，下一次请各位可以先看一下那部分。那今天的部分最后就把它做一个清除，哦，然后再万年清除万年历，清除应该还记得了哈、哦。两个方法参考前面的，好、哦，那、啊、最后的话呢，可以从上面如果点选的话，它也会跟着变更。那这个变更的部分的话啊，其实也不困难，主要就是什么，就是去侦测说，哎，如果这一个工作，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序词，序词叫工作。表工作表，它如果哪一个储存格呢？它会变更，变更是 C1 跟 F1。如果有变更的话，有没有？它会传一个 target 的指标。这个指标就是说告诉我们说，哎，它这如果这两个变更的话，那我们就怎么样去呼叫什么？呼叫先哎不，一定先呼叫清除，对不对？再呼叫什么呢？万年历，就是它有变更啊。呼叫的方法就 call， 打一个 call。扣先清除，再万年历，为什么？因为先把这个范围里面资料先清空啊，不然的话还有旧资料，因为每一个月份的长短都不一样，位置也不一样，所以会可能会有漏失一些资料。那要完成这个部分的话，特别注意哦，请各位点选 Visual Basic 里面找到什么呢？找到特别注意哦，记得因为我刚刚讲过的逻辑哦，在这里面呢，各位找到它的工作表是在这一个。有没有这个对应到就是它，在 VBA 里面它，把它点两下之后的话哈，会有一个 worksheets， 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工作簿，然后改变这个事件原来不是 change， 把它改成 change， 这个改成 change， 那 change 的话呢，它会传一个 target， 告诉我说哎哪边变更的，那如果说它的变更的位置是在 F1， 或者是说在 C1， 就是这两个位置的话。啊，其他都不要哦，就是说会做一个判断 ，if， 哈、哦、，target address 传过来这个就 target 的话，它的指标是在 F1 点 address 后面要加一个 address， 不然它不知道在哪里，或者是说 C1 点 address， then call 什么呢 ？call 的话就是呼叫什么？按按钮的动作，就是去执行清除的这个复程式跟万年历复程式，所以将来呢，如果你不希望去点选。按钮也可以执行的话，就直接怎么样点这边就可以了，点这边就可以了。所以你会发现上面变更，下面也变更，主要有这些了。我想这个部分的话，请各位再试试看，来把画面还给各位一下。那今天的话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时间也大概，今天现在的时间刚好也是4:30，所以我们。